掉下来了哈。嗯。然后把水管呢掉下来了啊，然后再按上，按上也照按，然后插进去，这一个别掉这个皮圈哈。啊，行，那你先拆下来，我看看。然后这个还能拆吧？这个拆，拆碎它。拆碎它。要拿这个拿下来。这个是使劲拧着还是？就使劲拧上的卡扣，好吧哈？卡扣啊。那那边要能拿下来吧？这边也能。这是个扳手。这咱能拿下来吧？拿不下来了？能拿下来。都能拿下来。都能拿下来。好，这样会儿就吃不动了，就这些。好嘞，好嘞。OK。